嘿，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 Ark Liu。那今天呢，风和之地，我们要来介绍一把很有趣的玩具枪，也就是 MP-X GBB。那有请我的朋友阿善呢，来好好为大家讲解一下这把玩具枪。大家好，我是阿善啊。那今天就是我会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使用这把 MP-X 的一个心得。好，那就交由小刘，我们先开始吧。OK， 那阿善，你手中这把酷玩意儿，当初是为什么要选这把？会选这把枪其实有个很大的原因呐，因为当时其实我很喜欢 MC-X 这个造型的枪。那但是因为 MC-X 在国内呢，基本上是找不到 GBB， 除非是有比如说马牌的 MWS， 然后他们用套件下去做成的 MC-X。那讲认真的，那个价钱呢，真的不是我可以负担得起，有点偏高了哈。所以说我后来就是退而求其次，选了 MP-X， 然后来圆我一个就是想要收藏这个枪型的这个梦。那其实有一个小地方，这个小刘应该也知道了哈，就是买了它以后才发现，再过1个月就出 MC-X 了。对，没错，阿善特别的在心里，所以说我们许愿，下一次看到他介绍 MC-X 好不好？我尽力哈，回家可能会先跪算盘。先跪算盘，绝对的。那阿善，我想问一下，好，你这把枪上面蛮多的酷东西，你要不要介绍一下为什么你当初想要放这么多的奇怪东西在上面？好，那从瞄具开始讲哦，因为呢，大家都知道 MP-X 它是 Sig Sauer 的公司所制作的一把枪型嘛，对不对？所以呢，那时候我就特别挑了 Sig Sauer 的 Romeo 5，想说同一个厂牌，然后用同一个厂牌的瞄具。那当然这个部分呢，就因为它的真品的价格也是比较可以入手的，所以我这边就是选用了一个 Romeo 5的瞄具。那再来呢，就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 IR 的这个枪灯。那这个 IR 的枪灯呢，我是买金属的版本。就是比较贵比较下趴，质感比较好，对，稍微贵一点的那个版本，对，那个应该我老婆不会看到了。这个镜头上面，等一下回去就要看到跪算盘。好，那再来枪灯的部分，我就修 Fire M600，就大家基本上也都是这个造型，所以我就一样沿用了这个造型，那是选用一个复刻的 M600。那再来就是一个修 Fire 的面音管，那后面这个委托呢，是VFC 他们家电枪所做的这个折叠的委托，所以它一样也是可以，做一个折叠的收纳，所以我觉得这样子在带枪的时候真的是蛮方便的，对，很小巧。那有一个很灵魂的东西我订了，但是还没来，是一个阿丽萨卡的主手，预计会装在前面但是现在应该还在坐船，所以应该是还没到，所以这个就等到以后到了，再给你看。那还有一个小部分呢，就是这一个枪击拉柄，这个枪击拉柄的部分呢，待会我会细讲为什么我一定要换这个枪击拉柄，因为原厂的枪击拉柄跟改装的枪击拉柄真的有一点差别。对，大概外观大概就是这样子。对，那会选用全黑的，是因为那时候想说搞一把比较有点警用风格的枪，所以我就选了一个全黑的造型。对，大概是这样。嘿，阿善，这把玩具 MP-X 呢，应该不是你第一把玩具吧？对，我目前手边呢还有在使用的话是 MK18。GHK 的 MK18， 还有一个就是我 VFC 的手枪G19X 这样子，大概目前手边的枪就这样，所以它并不是我的第一把玩具枪。对，那你这样玩差不多，我们玩多久？两三个月有吧？这把玩具还是这一把吗？应该有啦，应该两个多月、3个月，应该差不多有这个时间的，差不多。OK， 那我们玩的时候应该是寒流过年的时候。对。那这把枪你觉得它有什么优点吗？优点我必须要讲，我觉得我们从外观上来看好了，就是第一个，我个人觉得它的造型就是短小型干。那你可以看到，如果今天我想要打室内场的话，其实你看我只要把这个面音管拆掉，那其实我的枪整个造型会非常的紧凑。所以我在进行室内场的这个 CQB 的作战的时候，我个人觉得它真的是很好操作，然后重点是它蛮轻的。对，那
再来的就是说它的折叠托的部分哦，在折叠托的话呢，它可以收纳比较好收纳嘛，所以我平常我只要如果我今天真的不想带太多东西哦，我只是想要很快速的收装，然后待会我可能比如说还要跟女朋友去吃饭啊，或者去玩啊之类的，那我其实只要准备一个小手提袋，然后我把它塞进去，然后子弹啊、瓦斯啊带一带，其实我就可以去打了。对，其实它真的是蛮方便的。可是我印象它成枪出来的时候，应该没有步枪托吧？对，所以就是诚如刚刚在讲外观的过程当中，其实我这个外观的时候选择这个枪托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可以折叠。对，因为我就是希望能够拥有它这样子的一个便利性，所以平常你可以看得到它的，如果把面引管只要这个罩拿掉的话，它其实大概就只有到这个位置而已，所以它真的是非常的短，然后平常戴起来真的是非常的方便。对，那值得一提的是呢，我个人觉得它的外观呢，真的是做的蛮细致的，很漂亮。我平常讲它的烤漆啊，然后刻字啊，也都是相对看起来放在家里哇，就是舒服。没错，对，因为这个刻字是我后来在就是请店家帮我刻的。那刻字的部分，我觉得你带配影片的话，应该可以带一下。可以。对，那它的刻字是 OK 的，然后再加上它的外形，整个造型，我个人觉得很漂亮，是真的很漂亮的一把枪。对，就是比较香，特别香。没错，是蛮香的，这个造型真的是我个人蛮喜欢的。对。可是呢，据我了解，你好像没有这么喜欢这把枪，对不对？蛮多意见的。哎呀，我对他确实啦，有蛮多怨言的。但是呢，我必须讲一下他的企划表现，我个人觉得还不错。像我们那时候在寒流打的时候，哇，那时候11度甚至9度，差不多，体感应该更低耶。对，真的是体感温度很低，然后又是在这种比较偏山区的地方打。我个人觉得他那一天的企划表现我还可以接受，就是基本上打完一甲真的是没有问题啦。对，就是蛮符合他就是一把冲锋枪，然后能清完一甲的感觉。对，没错，他真的是，而且他这把枪还有一个很好的地方，就是它的后坐力呢。我必须讲，它的后坐力没有很大，不会是那种很大的后坐力，但是这个蛮符合真枪的，因为应该说真铁的话，我记得 MB-X 的后坐力也不是很大，对，那它的后坐力并没有很大，但是呢，它的后坐力回馈很干脆，非常的干脆，我可以用干脆来形容，就是那个打击的那个顿点很好，所以打起来的那个爽感真的不错，尤其是他在连发的表现上面他的这个连发的射速真的是非常的舒服快这个真的打过以后你会觉得非常的爽，会上瘾，真的是很棒，对，真的是会上瘾。对，那大概就这样吧。好了，那我们来说真心话嘛，对不对？接下来呢，就是你要好好聊一下，你对他有什么意见，对吧？哎呀，好 ，OK， 没问题，我会据实以告，好好的说一下，没问题。好，阿善，你终于要好好跟大家聊一下你对这把枪的一些想法或是怨言，对吧？心得。对，就是好，我必须要讲这把枪，我当时在买来的时候，你知道它的价格，如果大家有去网络上看，应该可以知道，大概也要个10000把来块啦。我平常心讲，并不是非常便宜的价格，我必须要说，基本上有上万的玩具枪，在我心中，我个人觉得它的表现应该要来到一个一定水准嘛，对不对？对，就它必须要符合一定的水准，我这样才是一个。毕竟掏了大把钞票，10多张以上的小朋友都飞走，那他应该打起来一个啵啵。对，那是我的年终。某某那个年终就是变成对，我的年终，对。所以说，当我看到年终变成它的时候，它的外观一开始我拿的那种感觉真的非常爽，我必须讲。但是呢，它的性能表现。真的差强人意，我必须要讲，我真的只能用差强人意来形容，或是大失所望嘛。对，大失所望。就是应该观众不知道，我在买到这把枪的时候，其实我就已经跟小刘那我们就是来到这个场地，然后我们有来做一个归零的动作。那在归零的过程当中，我们发现一个很尴尬的事情，就是呢，它原厂，因为它的原厂枪管，因为我那时候买的是 MB-X-K 的版本，所以它的枪管真的是只有这么短，真的是跟手枪差不多，可能比手枪还要短。那这么短的手枪，就是这么短的内管的情况下，我必须讲，我也没有奢望说它要有多好的射程表现，但我觉得弹道表现至少要 OK， 因为其实我用过。听说是同个厂牌制作的手枪嘛？对。那我的克拉克的 G19X 基本上我在
一般使用的时候，凭良心讲，原厂弹道你没有改，我那时候帮你调都是直的、那对，我们那时候打到使用30都没有问题啊。对，照理来说很直啊30啊。对，所以这把玩具枪我们那时候调原厂的速枪情况下，它的 HUP 呢只有2个选项。啊，对，一个是往上飘，升龙拳的概念；一个就是往下降，尿尿蛋。所以它没有第3种选项了，就2个而已。就是2选1，对你要么往上，要么往下，对就是没有对，没有中间的这个选项。对，对所以在调枪归离的这个过程当中，真的是气到有一度真的想把它摔了，你知道？因为真的觉得哇，怎么会是这种表现？这个弹道是在 Hello。对，真的是让我觉得很不 OK 啦，就他的弹道表现让我真的觉得很不 OK，也是蛮让我讶异的啦。那我想应该不止弹道这个问题，你不是说他的其他基建啊，也是让你觉得很傻眼？哎，对，就是诚如刚刚讲的，我一开始有讲到说为什么我要去换这样子的一个枪击拉柄，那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枪击拉柄，我在做一个操作的时候，其实它非常滑顺，但是它原厂的枪击拉柄很卡。我完全不知道为什么，我在里面上了油，它还是卡，然后你再拉起来的那个感觉，真的就是觉得卡卡的，很不顺，涩涩的感觉，这很卡基建的那个感觉，卡住的感觉。对，然后它这把枪有一个，我个人觉得很特别的，非常特别、匪夷所思的一个点，这个点就是你在我不知道真枪它是怎么样的一个设计，我真的不知道，因为我当然没有摸过嘛。对啊。但是呢，玩具枪我觉得它这个设计真的让我觉得很特别，就是好，假设我们现在要我可以现场操作给你们看，里面是没有弹的，所以我们比如说空枪。对，我现在应该这样，待会会有弹。对。OK， 好，比如说我现在是已经枪击释放过了，对，好，我现在就是完全一个正常的状况下，那好，各位可以看到我把这个弹夹装上去，对不对？那正常来说，我们是不是弹夹装上去以后，我们就是会上膛？没错。正常的情况下，是不是可以直接击发？好，那我们接下来会看到神奇的一幕，就是确定有灌弹灌气吗？有，我刚刚灌了。对，什么事都没发生。那所以这把枪你刚刚说它有个神奇的东西要先做一个前置动作，就是好。我们要再重复刚刚的那个动作，对不对？我们要先上膛，这时候我们才能把弹夹这一个呢，我们等一下后面也会提到。OK， 对，这个也是另外一个问题，对，一个痛点。我直接摔了它一次，让大家看到。对，这个没有做假，这不是谁的哦。对，好，装上去，你看还不好装。OK， 好，我们装一下。好，我们直接讲这个点。我不知道为什么它的原枪插上去弹夹紧超级紧，然后很容易找不到一个点让它插进去稳稳的。好，像现在才好稳的。OK， 好，没问题。好，我们刚刚是不是已经做了一个先上膛的动作，然后我们再上弹？好，刚刚那个是技术性的失误。好，那再来嘞，我们需要再上弹一次，这时候它才有办法打。好，那我故意打一个连发，就让大家看一下，确实他连发打起来真的是蛮爽的。对，所以大概他的操作上面的状况，大概真的就是你需要有个前置动作，你才可以让它正常击发。所以假设我们习惯今天就是把弹夹插上去，然后直接上枪机，它是没办法做击发，所以这个是 MPX 的玩家们可能你有购入的话要注意一下这个点。对。那接下来就是它的弹夹紧，真的我们那时候上怎么装，有时候都装不上去，所以你要抓到一个角度，你才可以正常的插上去，而且你还要多拍几下，因为你可能是觉得它已经插好了，但它没有，然后它就直接掉下，像我们刚刚镜头这直接没有演，这不是谁的，直接掉下去，所以大家可能要再注意它的上弹的问题。对，所以我必须要讲它的弹道表现真的是不如预期。然后再加上，后面就是它一些本身枪设计的问题，也是让我有点讲认真是不习惯。因为我平常经常 AR 玩家玩久了，你应该都拿到，因为当时这把枪应该这样讲，应该说 MPX 那时候，我记得真铁设计出来的时候，他们就是希望可以让使用 AR 枪械习惯的人可以马上很快速的上手嘛。对，所以我们在玩玩具枪，我觉得也是一样的概念啊。对，但是它就是这一个比较特别的这个设计，我不太确定啊，是不是真铁就是这样，还是说
就玩具枪它设计成这样有什么原因？这个我真的就反正有这个点需要先前置动作一定要做，对，然后插弹夹一定要特别注意，对，没错。那你在 Hub 上面后来不是有做升级吗？或是做调整？对，我后来就是换了。怎么讲呢？这可以讲吗？这是某厂牌的。OK， 好，就某厂牌的这个内管，精密管，然后包含 Hub 就是也有换上去。那换上去以后呢，比较值得一提的一个笑话啦，就是当时这个我有跟你讲过，就是某枪店老板啊，在帮我装的过程当中呢，其他也是一直在干掉，因为他说不知道为什么他的 Hub， 我们一般知道他 Hub 里面就是一个管嘛，然后 Hub 皮嘛，然后旁边还会有2个塑胶的部件把它夹起来，一个部件夹起来。那他说可能在开模的过程当中可能是有公差的，所以他只要这个部件把它夹起来的这个过程，他只要把螺丝一逼紧 ，Hub 就歪掉。螺丝一逼紧 ，Hub 就歪掉。他试了很多次了，就是没有办法解决，所以最后他只能属于螺丝完全不逼紧的状态下，就是刚好锁到这样子，然后再用它因为它放进去里面，它旁边还是会有2个部件是可以夹住它，所以它不至于喷掉啦。只是说，就是在装的人，如果你比较有强迫症的话，你是自己在装的话，你可能会觉得，奇怪，怎么会这样子？为什么它就是没有办法那么刚刚好的在正中央，它就一定会歪？这个真的是蛮特别的，所以那时候枪店老板帮我搞的真的是也是搞蛮久的，就是他搞不定这个状况。那当然在升级过后呢，我必须讲它的弹道表现 OK 了，至少呢在30公尺的归零，我觉得它就是直线，而且是很漂亮。那我一般选用的子弹是打点4，因为我的 GHK 是打点4，所以我就想说我就直接用点4的弹来打。那目前打起来弹道表现是还不错啦，就是我个人觉得可以接受，而且以它这个长度嘛，然后以我当时设定的时候，我就是希望是一个可以打 C2B 的比较近距离的一个作战的一个武器，所以我那时候我觉得它这样子的表现，我个人觉得是我可以接受的，对，大概就这样。那也因为你刚刚提到说 Hub 设计的问题，所以呢，我们对这把枪在它升级后，其实使用的时间也没有到很多次。对，所以等之后玩过几场，可能 Hub 每次我们都要再做校正，或者是要注意它的 Hub 有没有跑掉的问题。对，没错，这是我现在每次只要有拿它来做一个操作的过程当中，我都会特别去注意一下它 Hub 有没有跑掉。对，然后会特别去看一下它弹道的表现如何。对，这个是我觉得比较麻烦的点，稍微都要注意的，就是它的各方面的细节都是大家都要去稍微格外关心它。对，大概是这样吧。对。好，阿善，那我们前面讲了这么多的优缺点以及想法，那你对这把 MPXGBB 来讲，整体上你有什么心得或是建议给大家的吗？好，我必须讲第一个，它真的就是在回归到一开始我们讲那个优点。我个人觉得外观真的我给过，真的很棒，就是 MPX， 对 MPX 真的外观真的是很不错，就是有香啦。对，我个人觉得真的是不错啦，外观真的是 OK 了。然后以目前讲认真的，市面上贩售的玩具啊，好像就对，也就只有它，对。但是凭良心讲，你说它的外观去跟其他的比如说其他的枪型比，我觉得也 OK， 很棒。然后AR 的一个操作的模式，比如说因为目前常看到的冲锋枪可能就是像 MP5 是最常见的嘛，或者是 MP7啊之类的。那像它的操作模式，毕竟跟 AR 枪系还是不太一样。那如果像我们习惯打 AR 枪系的人，我讲认真的，真的是你拿到它，你会非常好上手，很快就上手。撇除掉我们一开始讲的那个要先 setting 的这个事情，它其实在后面换弹的时候，它是可以直接，我只要枪击再回去的时候，它是一样可以继续打的。就是一个习惯的肌肉性记忆，你就不用再花时间，还要再去学这把新的玩具。没错，它的就是像我们这种已经打9 AR 的人，真的，我平常讲它的肌肉记忆真的是很大的一个帮助。那如果对新手来讲，你会推荐说，要买这一把 MPX 吗？如果是新手的话，我真的不建议。我必须讲，真的不建议，因为第一个它需要排障的地方很多，对，包括像我们刚刚影片上可以看到的很多项，其实你要对这把玩具或甚至一些基础的玩具枪械、步枪有一定的排除故障的能力，你才能把这些它的痛点给
处理，要不然你这把枪就是一把会让你下场就是会出事的枪了。就是漂亮的收藏品。啊，对，对，就是因为新手啊，你可能对这个玩具枪的操作可能没有那么熟练。那比如说刚刚这个装弹夹的问题，它可能某个角度它比较好卡上去，这真的都要花很多的时间去习惯。那你平常心讲，我们玩生存游戏，我认识你应该。从我未成年认识到我成年，奇怪呢。对，真的是从你未成年啊，对啊。高中先讲是高中，真的是他高中的时候，然后我大学嘛，对啊，我们一直录到现在，我已经32了。莫名其妙，对不对？对，我已经过30了。对，就是说。其实接触玩具枪真的是接触蛮久的一段时间，所以说我在使用上的时候，当然遇到一些小状况，我可以自己去解决，然后可以去排除障碍。那所以说我在学新手方面，这把枪其实没有很友善。我必须讲，真的没有很友善，因为有太多的眉眉嘎嘎，你可能一开始你就觉得，怎么会跟我以前摸过的，或是我看到朋友的，怎么都那么不一样？对，那你可能在。又花了那么多的钱，真的是一笔钱嘛？好，那你花了这笔钱，然后你又拿到这样的东西，我觉得新手玩家应该真的会觉得不是很开心。毕竟花的是打工钱或者是压岁钱，存多久？对，没错。对，那如果是老手的部分，好，那我觉得老手的部分，我觉得可以买啦。我必须讲，真的觉得可以买，因为它只要经过一个简单的升级，对，它平常下它的弹道表现，我个人觉得 OK。就是可以用的程度了，是可以下场了。我个人觉得可以下场，绝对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它很适合 CQB 啊。对，就真的是 CQB。我个人觉得它在 CQB 的操作上面非常的棒。也许有机会我们可以拍一个 CQB 的影片 ，maybe 可能对，然后可以让大家看一下，它真的在用来做 CQB 的。这个场合应该说场合吗？还是领域啊，或者是房间？因为毕竟我们常常使用的是一把 full size 的 M4，那它在进房间或是收枪、出枪，其实或多或少都会卡来卡去。但是 MP-X 它的外形，不管是它的短小精干，你收枪都是非常的小巧，而且你穿的背心后，那个差别又会更能明显的体现出来。对，所以不愧是国外的军警尤其是他们现在一些警察、警用单位都有在选用的枪支，他们选用它是真的有道理的，对，是真的很方便。而且我必须讲，它比 AR 枪系方便的地方很多，包括它的枪机释放是可以直接右手这边就直接操作，双边释放，对，然后它也是双边射旋钮，对，所以说还是包含了双边的那个双边枪压柄，所以你在左右手切换。然后再换弹，在做各种各样的动作的时候，我个人觉得很 OK， 真的是很棒。就唯独一开始他原厂的弹道表现不尽人意，我觉得大概就这是他最主要的问题。没错，对。好啦，那就是以上我们今天请阿善来聊聊他的 MP-X GBB 的心得。好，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呢，就是记得按赞、追踪和分享。那我是 ArkLiu， 那有机会呢，我们下次再见吧。这个可以喝吗？可以喝吗？没有干爹喝什么？没有干爹不能喝啊！好吧，只能自费。好，对，那希望有干爹可以找小刘合作一下，我真的蛮喜欢 Red Bull 的。就上次看到他的面音馆就在前面了。对 ，OK 啊，好了，那就不能喝就这样吧。那就这样，拜拜。那我们今天呢要来聊聊一把玩具枪，这把玩具枪呢叫做 GHK Mark 18。那有请我的朋友，你讲错了啊 ，MP-X。哦，干，对不起。OK，cut。